心烦，你执着的等待，却不曾离开，舍不得分开，在每一次醒来，不用再徘徊，你就是不在。男人不要总觉得外面的女人都比自己家的漂亮，外边的女人再漂亮她不要你，你家的女人再不漂亮她除了你谁都不要。有你的女人伺候着你像皇上一样，如果她走了，也许你连狗屁都不是。同意顶起。给你买苹果、西瓜、哈密瓜，还有你爱吃的蛋挞，求求你小嘴。Prada Gucci Gucci Prada Pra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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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ucci Gucci Prada。啥玩意儿？咱俩玩会儿啊。你疯了啊，你是人质，我是绑匪，玩啥呀？这样，你问我，你是小白兔吗？啊？你是小白兔吗？你再问，你是长颈鹿吗？你是长颈鹿吗？你傻呀，我都告诉你了，我是小白兔。明人不说暗话，我想当你媳妇儿。就在一起，谁让我梦想selalu tersipu rawan sikapu di bawah。 哎，回来了。嗯，我跟你说啊，新家的那个沙发跟窗帘我都已经挑好了，之前你选的太土了。还有回头搬家的时候，你把你脚上那个拖鞋给我换了，还有你这烫的跟鸡毛掸子似的头发给我剃光了，让它重新长。怎么了？你有话要跟我说吗？老婆，我嫁给你家几年了，从小事到大事，我哪件事能够做主啊？我一个老爷们，我烫个头怎么就像鸡毛掸子了？老公，不是我不让你做主，而是我太了解你了，就算有机会给你做主，你也做不了主。我家里能管钱，我就能做主啊。行，今后家里跟钱有关的事我都让你做主啊。嗯，来，现在就有一个事需要你马上做主，这两个包你做主，选一个送给我。男人要为自己说过的话负责哦。我要出洋。